这么大的公寓市面上很少见，而且全景天窗，楼下就是港珠澳大桥辅线，1个小时就可以回到香港了。让我们来看一下，100平精装交付，入户玄关柜、1至单厨房3件套都是交标，2米9柜休息吧台，加上全景天窗，喝上2杯，工作一天的疲惫瞬间消散。客厅过来就是办公区域，2米飘窗，采光也非常棒，看竹仙洞园林景观。客厅200切除的采光非常通透，这边休息区看江心山景观。一路之隔珠海富人区红树湾，单价5万多，这里只需要1万出头，5分钟到华发商都，10分钟到拱北口岸富华里等各大型商圈。有喜欢的评论区见。